找的那个人不是他，虽然他们背影很像，哎，好尴尬呀！只要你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别人。你这算什么安慰啊？难道还需要我给你一颗糖吗？我到了，我也到了。朗成舟，哇，整容式改变啊！怎么，你跟我变化很大吗？你在哪儿啊？人太多了，我可认不出你啊。轮回，又没认出我，你又不是不知道我，抱歉嘛。今天看这个，我今天拉肚子了，差点耽误了时间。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走。前面左手边打红色领结的是学生会陈会长，等会儿他来给你颁奖。好。右边黑色西服的是主持人，那边那个人上次跟你一起比过赛，点头之交。走。那边打电话的叫沈优，你们系那个学霸，这次是2等奖。不过你今天才是第一哦。什么？绝对不能让他拿奖！哎，哥，教务处就别去了吧。你那个教导主任是一个阴晴不定的女魔头，万一她心情不好，不就死惨了？咱们就别惹麻烦了。是吗？气氛不对啊，哥，咱们改天再来吧，别往枪口上撞了，真的。怕什么？我去。主任你好，我是朗成舟，心理学大3的学生，前2年出国交流，今天回校报到。你就是朗成舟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有请本次摄影大赛获得第2名的沈优同学登台领奖，掌声欢迎！谢谢。你知道我最怕这种场合了，你还给我报这种比赛？哎呀，没事的，我不是在这儿呢啊。好，有请沈优同学就座。你就当台下坐的都是土豆、萝卜、大白菜，就跟小时候一样。本次比赛获得第1名的陆回同学，大家掌声欢迎！快去吧，快去吧。Mr. First, BBC 有啊。恭喜啊！谢谢会长。我们高喜，他不为大家。这是我的资料，看似古板，实则讲究搭配，气质性，不愿从众。虽然不苟言笑，但十分重视学生。保养得很好，年龄40加，未婚，却期待爱情，有条理，恐怕还有视觉洁癖。表面刻板，但热爱生活，常看的书。我知道你很优秀，但就算成绩再好，在我这儿都是一视同仁，所以你最好遵守学校的规章制度，不要让我发现你违反校规校纪。主任，您多虑了。如果心灵的眼睛凝视昏暗的世界，那心灵就会产生一些见解，见解就会飘忽不定，这就意味着智慧的缺失。你认为我会针对你？当然不会，我相信你一定懂得。教育的目的是教会我们爱美。他居然看出来了。虽然你观察得很敏锐，但是不要骄傲。谢谢主任。我的天哪，女魔头这就被我哥拿下了。返校有什么问题和需要，去问辅导员。主任，你这学期主任不好了，礼堂那边出事了。哥，走，看热闹去，快走。陆回超
好戏将以优雅作品独背大奖。大一新生陆回获奖作品涉嫌抄袭，引发混乱。前线记者郭佳佳在线为您实时播报。这件事情我们一定会调查清楚，给大家一个合理的解释，好吧？现在就要给我们解释！站住！像什么样子？都给我叫我出去！快点儿！谢谢。啊，这么高了？陆回，没事吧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刚刚又拉肚子了，等半天了吧？我们走吧。陆回，陆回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应该在这个时候上厕所的。好啦，你肚子还痛吗？你不怪我上次帮你报名参加这个声比赛了，最爱你了。我马上呀去餐厅给你点大餐。哎，刚才那个帅哥是谁？不知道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肯定又是哪个想追你的人吧？不过我知道，在你心里啊，最重要的还是那个让你找了10年的小哥哥吧？好啦，我也没有特意去找他嘛。只可惜我脸盲，看不出人脸。只记住了他的背影。陆回同学，男神谁啊？江一鸣，大3，摄影社的社长，爱好是摄影和篮球，是全校女生心中的完美学长，也是我的男神啊！你好，陆回同学，我叫江一鸣，是摄影社的社长。嗨，江学长，我是郑繁星，是陆回的闺蜜兼经纪人。你好。今天很抱歉啊，我因为有事情，所以没能去颁奖典礼，不然我就可以当场帮你解围了。哦，我知道你没有抄袭。这2张照片我看过了，我想表达的是黑暗里的光，而你想表达的是渴求的背影，我们出发点就不一样，毫无抄袭可言。你也对胶片相机感兴趣吗？这个相机的色彩还原度特别好，我特别喜欢用它拍照。是不错，我也用过。社长，
辛苦你了。奖杯。这是你的奖杯。啊，对了，你有兴趣加入我们摄影社吗？不了，谢谢。那没别的事儿，我们就先走了。嗯。什么表情啊？既搞定了最难搞的教导主任，还来了一出英雄救美，这妥妥的都是吸粉力气啊！果然我哥就是不一样啊！哎，快跟我说说，外面怎么样啊？有没有发生什么好玩的事儿？能怎么样？除了学习还能干嘛？哎哥，要不你教教我，让我怎么也能轻松变成万人迷？变成万人迷啊？啊，这需要硬件条件呢。看看我，这还不行吗？哈哈，我说的硬件条件是这里呀。朗城州，切，我才不稀罕做什么万人迷呢，我可是个专一的人。哦，专一的人，对他一个人专一啊？是不是？啊，给我看一下，给我看一下，你给我看一眼，快看一下，给我看一眼。你好，请问是朗城州同学吗？哎，佳佳，我是新闻社的郭佳佳，想就你在礼堂的英雄救美壮举做一个采访，不知道你方便吗？我没问题。佳佳。好，我来了。不回来，走。你知道吗？江学长真的加我微信了。真的啊？所以你真的不考虑一下加入摄影社啊？就当是为了我嘛。繁星，你知道我的，我又不想过多的跟别人接触。哎呀，你也总不能把自己困在象牙塔里吧？天哪！江大神约我了，我得赶快去跟大神培养感情去了。那你一个人可以吗？走吧。最爱你了，走了。这么多菜，给繁星打包吧。气死我了！我不吃了。哎，小优，你去哪儿啊？哎呦！哎呀，这不是刚被曝抄袭的陆回吗？真是不好意思啊，一不小心又给你夹菜了。道歉。啊？什么？我耳朵不好，听不清狗吠声。我也没听到。你故意来找茬的是吧？不道歉是吗？好啊，还给你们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同伙还挺多啊。又是你们几个？又来一个。就了你还泼我？这路数我怎么看不懂呢？哥，你没事吧？哇，伤害性不强，侮辱性极强。等一个，哥，你没事吧？快，走。
整体运势不错，但也要保持心态，保持全力以赴，就容易获得事半功倍的效果。能够获得治愈的谁？怎么是你啊？9月15日，星座运势宜出行，幸运色红色，多多关注穿红色衣服的人，有可能是你的命中注定。臭丫头，你怎么又在看星座方面的书啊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喂，妈妈，我舅舅他又……我下。你竟然敢耍你舅舅啊！哎，对了，我让你给陆回写的那个澄清文案，你可写仔细了啊。说呢？主子，您请。罢了，你帮本宫看看，最帅交流生朗承舟什么时候成为本宫的男朋友？朗承舟？我跟你说啊，一般这种长得好看的男生呢，都是男女通吃的。我建议你换一个对象吧。什么朗承舟？那澄清文案，咱们可是一家人，我才这么跟你说的。舅舅也是关心你啊。你忘了，你原来被那个渣男给害得多惨啊！那不一样，那是我年少无知，被 PUA 了。现在我可是能 PUA 别人的人。帮我算算，要不然我撕了你的书！郭夏夏，不撕啊！还我的书！给我！还给我！让你说了你够不着。学长好。对不起，我打扰了。哎，樊香，你等等我。好。走。哥，你居然刚刚是骗我呢！你气死我了！你懂什么呀？从大数据上看，看似弱不禁风的低血糖美少年，才能最大程度的化解尴尬。哦，我看你就是在死鸭子嘴硬。那不是陆回吗？他刚刚打你那么凶，对猫倒是挺温柔的。今天过得好吗？哎，他是不是跟你有什么过节啊？不是。让我摸摸嘛。我2次救他，他都对我无动于衷。心理学分析人也会翻车啊！我分析从来不出错。我明天给你。看我怎么搞定他。那你要不现在去跟他打个招呼啊？他需要更特别的打招呼方式。哦。大功告成了。学长啊，创意集市是什么呀？这个创意集市啊，它其实就是每一年我们学校里面最热闹的时候，基本上大部分社团都会来参加。哦，我们社团也会来参加。这里什么都能卖吗？咱俩参加一个社团，只要是不犯法、不违规都可以，但是摆摊收入的20%需要用作公益的。哎，同学，创意坊这个个人能参加吗？理论上来说是可以的，但是还是要以社团的为主。哦，谢谢啊。那像我们摄影社的摊位是要现场给人拍照吗？对的，然后我们也会卖一些以前拍过的照片。那我叫陆回也来帮忙吧，以他的拍摄技术，一定可以帮到咱们摄影社的。那太好了，谢谢你啊。走吧。好。哥，你是不是听到陆回要来，所以也想加入啊？行啊，孺子可教。那你要不教教我，怎么才能加他家教微信啊？小学啊，那先帮我个忙。欢迎你们加入油画社啊！
陶艺呢，好厉害应该是让我们自己做吧？啊！我不会，我做不来。这个是什么？去看看。同学看一下，这个是咱们现在年轻人最喜欢的社交软件，不仅可以在上面认识新的朋友，而且还可以唱歌聊天，释放压力呢。这个送你们俩一人一个。好呀，谢谢。不用谢。我们要不带着它自拍一张？好，来吧。这都是我们出去采风的照片。这些是山江学长，学长，啊，樊潇，我们过去找江学长吧。谢谢你啊，樊潇，邀请陆回来帮忙。我也很高兴能帮到学长你们。江学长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呀？学长，我家陆回啊，特别擅长拍背影。我听说摄影社的前辈们都给别人拍正面照，不如咱们别出心裁，让陆回给大家拍背影照吧。好主意啊！那我去加油。好，我是不是很聪明？9月15日，幸运色红色，要多关注穿红色衣服的人，有可能是你的命中注定。难道陆回就是我的命定恋人？要是能帮学长说服陆回加入摄影社就好了。要是陆回能加入摄影社就好了。如果他真的是我的命定恋人，那我就要抓紧一切机会跟学长培养感情。为什么都姓老？差距能这么大呢？你这个人吧，好胜心应该很强吧？不过没有关系，努力的人值得这份心，好好加油。还有人想试一下吗？怎么还没看到陆回啊？2次救你都不正眼看我，情感冷漠的人倒是很适合我的课题研究。一会儿我要好好看看你，让你见识一下我30秒的分析能力，顺便好好端正一下你对救命恩人的态度。陆回同学，这个是我珍藏的一个胶卷，送给你。谢谢学长。我走吧。天哪，前面那个摊位全是人脸，那个摊主怕不是我的克星，还是你跟学长去吧，我就算了。哎呀，它上面写了是别人看你脸说出你的心声，又不是你看他的脸，怕什么？来了，哎，这位同学，要不要过来试一下？我还是算了吧。就是江一鸣，好帅，好帅！你好，我是江一鸣，我来试试吧。不懂。你应该认为自己是最优秀的那一个吧？但我在你的眼神中看到的，好像不是。这就是新来的朗成舟吧？这不是上次帮你的那个帅哥吗？原来他叫朗成舟啊！朗成舟。陆回，我喜欢你，做我女朋友吧。你忘了吗？在大礼堂的讲座，我每一次都会坐在你的身后，就是为了守候你的回眸一笑。这位同学，你想干嘛？这位同学，陆回好像跟你不太熟吧？你这样说的话，会引起他的误会。谁说我跟他不太熟啊？我喜欢陆回女神已经满100天了，我对她的爱是真心的。如果不是，天打雷劈！你谁啊？你一天见了我3回，你还问我是谁？你脸盲吗？
这就是患有脸盲症的我。再见，还是陌生人。